大家好，我是个人训练生刘俊。然后这一次非常感谢你们为我解锁了第4阶段的礼物，这是什么呢？是雅诗兰黛无瑕控场礼盒。我来看一看里面有什么。噔噔，有打扮蛋、美白蛋和 DW 粉底液。好，我想说一下，就是打扮蛋这个，就有一个非常有趣的东西，就是之前就我听其他训练生就说，哎，这也是雅诗兰黛有一个产品叫打扮蛋。我当时心想，什么是打扮蛋？大笨蛋。我就心想，哇，这个产品的名字也太有趣，也太有想法了吧！然后仔细了解一下，哦，原来就是有美白，就是雀斑美白的作用。然后其实我每一天晚上我都有在用它，然后一定推荐给你们。然后至于有什么护肤小妙招，其实有，就是一整套买了下来之后，一整套给它用上。对，就是我护肤就是这样子，也不会说我该用什么什么，就是整套都用就对了。然后你们也该去睡觉啦，然后我也该去练习了，所以祝你们今晚好梦 ，Good night。